再相信你，相信你哦。用心对待你，你对我假情假意，花言甲客语，愈理想伊心的青春无一摆，我袂搁再相信你，相信你哦。你是讲人家的姊妹唔咧变鬼？对啊。拢怪我一时算无够，互因用大锁牵咧鼻仔头，射来射去，射甲戆戆走。事后发现已经满头包。因姊妹一个当机，搁一个倒头，去右日手，甲我母甲咧乱糟糟。加载我江湖经验老，用话一别伊就走，半点拢无留啊，拢。无留，你是讲因姊妹互你惊走啊？是啊，我甲你讲，迄是加载吼，你都无伫咧现场，若无将警员法甲抓起来，来去对换咧小叮当，就代志好解决啦。昨昏迄个何明女有甲我讲，要带我去救伊小叮当的，哪会知影到位煞伤慢。迄个何明女又搁来甲你讲，是讲真奇怪啊！因哪查讲小叮当会去藏伫什么所在？嘿，奇啊怪啊！这个何明女到底是什么底细哈？伊讲伊像我同款受迫害，犹太师诬告害英才，伊将伊暗中卡过来，希望早日拨开乌云台啊！乌云台。哦，原来是安尼。听你安尼讲，伊应该是一个正派的人。也毋过经营法有讲过哦，伊是犹太师的手下。虽然讲伊捌解救人，也毋过吼，咱要吃亏亏呢。搁再讲万项代志吼，小心无是本啊。对，这件代志我一定会查证。对。恰家婆，你还袂甲我讲，你拄则是去倒位啊？哎哟，想影食老些老饭店啊！为着要甲恁讲金家的姐妹，煞袂记你讲，甲你讲一个好消息。什么好消息？因为因两个姐妹知影讲我对伊有怀疑，伊惊讲露出马脚，两个相带做伊走。你都毋知我偌巧呢，我蹛秘伫因后壁咧哭哭地甲地地。你敢知影？因就是伫咧城外一间无人住的空厝内底啊。也若安尼真好，咱来赶紧对内壁来去，将叮当家救出来，也无伊会搁甲移走去。对，较紧，较紧。梁孝安，你慢些走。上坡头，我已经甲你讲过啊，我根本就毋是凶手，你为什么那像阴魂不散啊，甲我对调调的？哼，梁孝安，我已经查啊足明白啊。下回摕迄个资料互你了后，伊恐惊伊会走漏风声，所以你挑狗会杀人袂巧。安尼就真正煞变母啊呢？梁孝安，你也是乖乖跟我倒来衙门，我大家来歹看面。上坡头，我甲你讲，我根本就毋是凶手，你一定受到别份的指使，无论安怎，我绝对袂当束手就罢。好，既然你别来讲，我对你无客气。莫生气，歹势。我看吼，也是我来去甲考据，伊无在听我的话啦。小安啊，伊要带你去投案呢，而且吼，我这几工有甲你报价过，这卦象内底吼，显出讲你是大吉大利，而且佫有意外收益。我看你家去有好无歹？恰啊，我毋是惊死，但是别份这个人非常奸良，我若去，恐惊会对我不利。也不过你若是义薄，你变成一个通缉犯，你天下的这样看，代志还佫足济，真歹处理。我看吼，到迄个时才举迄个旗，生气才佫先拍算啊。你放心，若阮祖师伫咧讲的话，绝对袂颠倒。好，梁孝安，你扣了3款，要对阮走啊？好，我跟你去。阿强，去。阿走。
小安啊！哎呀，这太叔，做事也是不是会甲我变什么空胖阿妹？到时阵若突车，啊，我就真正下死下静啊！嘿，宁好缀来去后壁看，我较放心哦。看下子。明珠啊，你是走去倒啦？这久拢无看到你，我才要去找你尔咧。主要给我小安呀。明珠啊，明珠，快倒来互我啊，明珠。等下，恁两个头前休困。是。上波头，为什么咱唔行？你到底要创什么？梁公主，你免烦恼，上英并无恶意。你这是？梁公主，上英为着要暗砍众人耳目，高不离中，才将你铐起来。真是的。黄小贵这个案件，我已经调查清楚啊，正是甲你无关。只是梁公主，你替我打三工，替我做证。做证？你叫我做什么证？这个案件有朝廷命官牵连在内，我上伊波头会当无做，啊，不过袂当讲我是枉法顺书，知法犯上，无顾着官廷的伦理。安尼讲，这个黄小贵的命案，唔就是白云叫人做的？无唔对，地官大人为着要挖苦杨太叔的关系，升官发财，竟然听到白云的所述，做出一件伤天害理的代志。我身为波头，为这条执行国家法令，一定要体面无私。冲那真凶，对百姓才有个交代。想袂到，上英竟然是正直的男子汉，为着正义，唔肯甲上司狼狽啊为奸，坚守正义，一切照公办，体面无私，唔惊犯上言。你的胆识天地也称赞。贪官污吏听着心会寒，可惜太师特权太凶悍，只惊你出去前途有困难呐，有困难。梁公主，请你莫替我烦恼，我是阮望你甲斗三工，安尼才掠到幕后主使者白云，向黄小贵专给一个公道。好，只要上波头你若是无去严，我梁小安一定尽力而为。多谢。对啦，梁公主。听讲赤家婆是武术奇人，咱不妨将这代志讲互伊知，请伊替咱想办法。真好，要安尼，咱赶紧来去找赤家婆。虽然家在脱牢笼，明珠心中也惶惶，记着小安要安怎讲，才袂互伊心惶惶。明珠。明珠，小兄，明珠，小兄，你转来，真好真好，转来就好啊。来，我看卖，你甲我安怎？小兄，我，哎，既然无代志倒转来，都爱欢喜啊。你是咧哭什么呢？无啊，拢阮是咧欢喜。明珠，明珠啊！自从去暗日诬告失踪影，我的心肝片刻嘛难安宁。日夜为着你，思念心不定。只惊你误会，我对银花爱一生。小安兄，你毋免解释，我了解你行径。我无误会你，对迄个银花有爱情，只恨伊的正正。银行歹心境，骗我入洞，唔放我来花亭。骗你的，就是伊金凤。是啊，伊爱我甲伊去大会扫碗，哪知影另外有目的，就是将我赶紧起来。哎呀，小兄，快紧，你跟我来叫叮当，快去叮当啊！你跟我来。廖大哥，啊，哇，你还阁敢来这，你找死！你出去啊！你是卖动手啦！给你送解药来的，什么解药？银刷股的解药。你免大计好心嘛，我是袂用猪药，甲你换解药。林主子啊，你莫误会啦！假使我若是要治猪药，拄则谁那无甲阮阿姊讲，猪药就伫你的身上。哼，现在你心过来，你变什么法？
今仔日我要抓你转去，讲我直等转来。金明珠，你实在做无讲道理的哦！甲你这种无讲道理的妖女，还讲什么道理通讲？喂，你小弟在两大哥头前，你讲我是妖女啦，是什么意思啦？好啊，你要拍，来啊，我上较厉害。金姑娘，明珠，唔通，明珠，明珠，明珠，小呀，你绝对袂用互伊转去，伊若是转去，一定会将叮当害死。金秘书，你实在做唔知好歹哦！我好心送药啊，互你，你敢叫两大哥来害我？你莫赶快啦！金姑娘，我问你，我问你啊！金姑娘，小呀，我唔是故意的。你要创什么？明珠，你若是去找伊，你就永远莫倒来见我。明珠，明珠，当我叹口气，我的歌紧倒转去，搁再相信你，相信你哦。我问你啦！金姑娘，啊你是安怎样呢？我讲无气甲安尼死，你也知影呢？你遐尔娇气，迄安尼是伤身体哦。你看你有啥物款的问题，你甲我赤脚步讲，无听着我会当替你解决啦。赤脚步，我阿姊也走你倒底，刚刚你袂分我。唉，人伫咧讲冤有头，债有主，也毋是你掠走我的土地啊，我分你，敢有意思吗？你做明理的，可惜龙大哥吼，拢听迄个金明珠的话啦，对人误会。你放心啦，若是少安，伊是一个真明理的人，早暗伊会了解，只不过安怎？这个无你紧讲啊。叮当是我唯一的徒弟，自细伶仃孤单伊一个，可怜伊财青也袂摕，赤脚为伊担心可怜回。自玉说我关系着少安的身世，也关连天下安危的问题。赤脚想要求你用心结，救伊叮当免我心切迷啊，心切迷。赤脚步，我嘛做想要救小叮当，啊，毋过我阿姊伊，但是我会安尼做，是要避免讲咱双方反目成仇啊。我知影你的意思啦，啊，毋过你也互我一寡时间。袂用的，我是惊上到时阵，明珠若是去考劝少安，到时阵伊去找你的大姊，啊代志就颠倒歹处理啊。哦好，啊那我即马就来去想办法。啊，毋过梁大哥迄边，你放心，迄边我会替伊安踏，而且我嘛会考劝明珠啊。我怎无要插伊咧？只要梁大哥莫对我误会就好啊。我目睭足艰苦的，我目睭足艰苦的，喂，你爱袂叫我是你爱啥话啊？我真艰苦，我目睭足艰苦，哎，莫甲我来这套哦，我是袂互你骗的啊！我骗你，我绝对无骗你，我足艰苦的，你这，你看娘，我足艰苦的。我惊，我来救你，还莫惊啊！行行，等我阿姊看到海啊，行行。我要去关主人，我要去关主人。什么主人啊？谁人啊？我免讲，我免讲，我免讲。主人，阿姊，进来啦！你甲小叮当是中什么邪哈？安尼啦。金线果是啥物人来下咱苗疆金线果？见到金线果，啊，除了咱下妹仔以外，敢阁有别人会晓下果？这个下果的人时辰下了毋对，所以小叮当才安尼无定时定咧发作。白魂，一定是白魂。在咱要进京救大哥的时阵，伊透过杨太师，逼我交出金线果，
姊，安尼，你较紧救伊啊！袂用，我袂用救。我要利用小叮当，叫赤卡婆甲梁少安保护咱甲大哥安全倒转去苗疆。李小姐，李小姐，李小姐，代志唔好啊！金明珠去不配，拖在梁少安，甲赤卡婆要来投降啊！那安尼，赤卡婆毋是跟我讲好啊？一定是迄个金明珠啊，变梁大哥来食。这届吼，我要爱你好看。金胖，金胖，你拢甲我死出来！我一暝准备向你算账。金明珠，你摕资料要让我解药啊是？哼，莫讲了解药，还阁袂生气。讲了解药，我就要治你的性命。我连嫌无亲像中了我的毒，啥物人甲你解毒？讲，免你管。阿姐，跑来！小安，赶紧，你给他抓紧，人真是拍起来。嘿。是我就这样。阿姐，小安，较细力哦。金宝你。当我叹口气，我的歌紧倒转去，我再相信你，相信你哦。金宝你。金姑娘，金姑娘，你为什么要安尼做？刘大哥，我袂当互你死伫我阿姐的枪下。金姑娘，阿姐莫怕。金姑娘，一路，一路啊，一路。上好你互相赞赏，两败俱伤，先给我动手。别可能，你咪真欢喜，什么人输赢我唔知影咧。切合，你七半暗唔知死，上英，将伊压倒去衙门，我要回世界真歹看。白云，你错了，惊死的是你，唔是因。你敢反白我？哼！你个廖知官违法乱纪，狼狈为奸，来杀害黄少元规个伙仔，而且搁杀金凤的大兄，像你这款乱臣杂主，你知道应该台子？袂用的，伊害死阮大哥。我要替阮大哥报仇！白云，你罪恶滚滚，今日你走袂去！金光是真危险，快紧来！金华，金华，金光，金华，跑过去！金华，金华，你较坚强的，阿姊一定会救你。阿姊一定会救你。唔免啦，阿姊，我已经无望啊，我兄已经死了，你都莫搁为难梁大哥伊，把小叮当放出来好不好？好，阿姊会甲小叮当放落来，阿姊会听你的话。梁大哥，金姑娘，大哥，你听我讲，我唔是妖女。金姑娘，我骂你妖女，是我不应该，我误会你啊，我对不起你。不要紧，梁大哥，真是的，我真袂啊，给你也造成麻烦的。本来我想讲，把小叮当救出来，你都别怪我，你跟我去庙公佚佗，
哥，是吗？我倒去林国林，林国林，林国林，你会当抱我一个无？你出去啊！你莫生气好无？袂，我袂生气。小兄，快紧的，你去甲抱咧。林国林。中大哥，会当死伫你的怀抱，安尼我心嘛甘愿。天公伯，你为什么要常常留下多情空遗魂？海面的迄只孤鸟，是要飞去倒位？北远的故乡，你才真远，现在敢是落雨天。多送天气一凉，你也家己加清爽，袂讲陪伴踮在你的身躯边。做你虽然不好，但是时常思念你。当我叹口一我的歌，紧倒转去。海面的迄只孤鸟，是要飞去倒位？北远的故乡，你才真远，现在敢是落雨